艺术家洪明觉以海洋作为连接岛屿文化，重新检视血液里面无法抹灭的岛屿基因，探索自我存在的真实性。艺术家洪明觉试图串联着大南方岛屿国家与这些区域艺术的共同基因，一种区域艺术的板块概念，一种以海洋作为连接岛屿的文化艺术跟艺术特色，更有别于西方的主流艺术发展，也不同于中原的板块文化。这次的创作比较倾向于，就是说从海洋的外化转换成比较内化的一种想法，那就是我们一般会看到海洋想到就是蓝色，想到了就是海，想到了可能就是海豚啊、鲸豚啊之类的。但是其实海洋它本身，当我们把它内化之后，变成是一种对于海洋的理解之后，它就不再只是一个看到的颜色。所以这个系列有一点就是在强调一个概念，就是人类跟海洋的关系，人类试着要去制约整个海洋，甚至要整个制约整个这一个生态。所以你会发现我在里面有一些，比如说海星透过这个三美神来把它塑造一个，就是说我们甚至把海的生物都要拿来作为一个审美标准。以海洋作为连接岛屿文化的区域艺术概念，在创作上不同于潜意识或无意识的创作，是一种以海洋经验本能式的创作。对于台湾，对于海洋，都是不断的深寻挖掘，是梦想也是期待。时方新闻郭文许建议高雄采访报道。